出現一片燭光的海洋。這個時候，除了悼念六四死難者之外，我還想起了17年來以逝世的支聯會戰友，記憶中他們共有9位：吳明欽、張偉文、劉常佳。即使走到盡頭，仍願將愛意綻放海裡流。六四創傷，心中血未白流，燃亮燭光，努力延續的延續戰奏，爭取應得共患自由。相信卻不強求，一生堅守心裡熱誠，懷著丹心對抗權力戰鬥，懷著丹心對抗權力戰鬥。四事件當中，有好多青年學生係犧牲咗佢哋寶貴嘅生命。佢哋好似而家你哋年輕人一樣。我希望你哋從了解事件當中，唔好忘記佢哋，向佢哋學習。假如你希望將來有一個民主、自由、人權、法治的中國和香港，你一定要去了解六四，勿忘六四。好一朵茉莉花，好一朵茉莉花，茉莉花心在
在这里特别呼吁一些年轻的朋友，如果你是有时间可以留下的话，请大家可以帮手我们搬我们的铁马，我们是需要大量有气力的朋友是帮手清理现在场内的铁马的。